你敢信吗？在地下4公里深的地方，每天有4000人在工作，那里温度高达66摄氏度，压力甚至能把钢梁压弯。可就在这个人类几乎无法生存的地方，科学家却发现了某种可能改变我们对生命认知的东西。欢迎来到母棚金矿，这里是地球上最深的矿井之一，一个我们熟悉的世界结束，而另一个世界开始的地方。今天我们将从地表一路深入最底部，一层又一层，1公里又1公里，看看在那里工作究竟是什么感觉。那里没有一丝阳光能够抵达，那里的岩石甚至比地球上的生命还要古老，墙壁在巨大压力下不断变形呻吟，而那些数百万年来从未见过阳光的生物也生活在这里。更重要的是，在这片黑暗深处，科学家发现的东西远比任何人曾经想象的更加不可思议。不过先说明一点，当我们说最深矿井时，指的是人类真正进入并工作的矿井。当然，地球上还有更深的钻孔，例如俄罗斯著名的克拉超深钻孔，深度超过12公里，但那终究只是一个钻孔，直径只有23厘米左右，别说成年人，甚至连一个孩子都钻不进去。而母棚金矿完全不同，它更像是一座建在地下的城市，数百公里长的巷道纵横交错，列车在地下穿行，4000名工人在这里工作。这里需要不断抽排地下水，需要持续供应电力，也需要源源不断输送冷空气。这是一个真正有人长期生活和工作的地下世界。这里深到地表的声音再也无法传来，这里的岩石形成于生命诞生之前，这里的压力大到连钢梁都会发生变形。而就在这个接近人类极限的地方，科学家发现了一些可能改变我们对宇宙生命认知的东西。母棚金矿位于南非豪登省，距离约翰内斯堡西南约70公里。它的名字在当地语言中的意思是看着我。不得不说，这座矿井确实名副其实。它位于维特沃特斯兰德盆地之中，这是地球上最大的黄金富集区之一。人类历史上开采出的黄金接近一半都来自这里。1886年的淘金热直接促成了约翰内斯堡的诞生，这是一座真正建立在黄金之上的城市。而维特沃特斯兰德矿区也支撑了南非1个多世纪的发展。但问题来了，为什么这么多黄金会集中出现在同一个地方？地质学家认为，维特沃特斯兰德其实是一片极其古老的河床遗迹，形成于大约30亿年前。当时的河流不断冲刷周围岩石，将细小的黄金颗粒带入河道之中。随后，这些沉积物被一层又一层泥沙覆盖，最终埋藏在数公里厚的岩层之下，形成了今天的含金矿层。30亿年前是什么概念？那相当于地球年龄的2/3。换句话说，如今母棚金矿里的黄金，在地球上第一批复杂生命出现之前，就已经静静躺在那里了。矿工们今天开采的其实是30亿年前的远古河床，而这些河床又在漫长的地质运动中被埋到了地下4公里深处。母棚金矿于1986年正式投入运营，此后不断向更深处延伸，目前开采深度约为3.8公里。而在2024年，和谐黄金公司批准了一项新的扩建计划，未来矿井深度将达到4.2公里，同时在延长约20年的使用寿命。不过数字已经说得够多了，现在让我们真正开始下井。你的工作日首先从排队等电梯开始，当然这不是普通办公楼里的电梯，而是一座能够一次运送120人的大型升降龙。矿工们肩并肩站在一起，头戴安全帽，佩戴头灯，穿着工作服，每个人还必须携带紧急呼吸装置。随后闸门关闭，升降龙开始下降。准确地说，不是下降，更像是在坠落。它的速度大约为每秒16米，接近每小时60公里。耳朵里的压力迅速增加，感觉就像飞机降落时一样。第一段下降会把你送到地下2.5公里深处，而真正的考验，你会先抵达一个中转层，一个被昏暗灯光照亮的地下车站。在这里，你需要换成第2部升降机，继续向更深处下降。再往下就只能步行或者搭乘地下运输车，在纵横交错的巷道中前进。母棚金矿地下巷道的总长度接近400公里，相当于从莫斯科到夏诺夫哥罗德的距离。只不过这一切都发生在地下，从地表到真正的工作面往往需要1个多小时，有些最深的区域单程甚至要花上3小时。这意味着在一次8小时的班次里，矿工们可能有2到6个小时都耗费在路途上。但这段路程并不是浪费时间，因为在下降过程中，你的身体会逐渐意识到有什么地方不对劲了。
当深度达到1公里时，你会感觉空气开始变暖，仿佛有人打开了暖气。到了2公里，温暖变成了炎热。到了3公里，你会开始觉得闷热难耐，忍不住想解开工作服的拉链。而当深度超过 3.5 公里时，你吸入的空气甚至比撒哈拉夏季的空气还要炎热。原因很简单，地球内部会随着深度增加而不断升温，平均每下降1公里，温度会上升约25到30摄氏度。这种现象被称为地热梯度，而它也让深层矿井成为地球上最极端的工作环境之一。终于，你抵达了工作区域，首先扑面而来的就是热，不是普通的温暖，而是一种令人窒息的潮湿高温。衣服紧紧贴在皮肤上，每一次呼吸都变得费力，就像置身于一间巨大的桑拿房。在这样的深度，岩石本身的温度高达66摄氏度，比普通浴缸里的热水还要热。如果没有降温系统，人类根本无法在这里工作。人体核心温度达到42摄氏度时就可能失去意识，而在66摄氏度的环境下，热射病几分钟内就足以致命。因此，每天都会有大约6000吨冰浆从地表被输送到地下。所谓冰浆，是由冰水和盐混合而成的冷却介质，用来降低空气和向导温度。即便如此，地下温度仍然维持在约28摄氏度左右。28摄氏度听起来不算夸张，但别忘了，这是在持续进行重体力劳动的环境中。对于矿工来说，这已经接近人体所能承受的极限。母棚金矿的冷却系统规模惊人，它消耗的电力足以供应一座小型城市。在地表，大型制冷设备将水冻结成冰，再加入盐降低融化速度，随后通过管道将冰浆输送到地下4公里深处。冰浆会流入地下储存池，再通过巨大的风机系统把冷空气送往各条巷道。如果没有这套系统，整座矿井将被迫关闭，因为没有人能够在66摄氏度的环境下长期工作。即使有制冷系统，矿工们每个班次仍会通过汗液流失数升水分，他们必须不断补充水分，否则很快就会脱水。热射病依然十分常见，因此每个工作层都设有空调休息室。一旦有人感觉身体不适，就必须立即前往降温。而当你逐渐适应高温之后，你会开始注意到另一件事：声音。准确地说，是一种始终存在、挥之不去的声音，一种细微却持续不断的开裂声。它来自四面八方，那是岩石正在呻吟。在地下4公里深处，岩层承受的压力大约达到100兆帕，换算一下，相当于每平方厘米都压着将近1吨重物。岩石始终处于极度紧张的状态，任何微小扰动都可能打破这种平衡。钻机作业、爆破开采，甚至大量人员经过，都可能释放积累已久的应力。矿工们把这种现象称为岩爆。所谓岩爆，就是岩石突然发生爆裂，一块岩壁或顶板碎片被瞬间抛射出来，其威力甚至堪比炮弹。而这也是深层矿井最危险的威胁，同时也是造成矿工伤亡的首要原因。为了保护矿工安全，地下巷道必须进行大量加固，钢制拱架、混凝土支护结构以及高强度金属网会覆盖在巷道表面，在岩石爆裂时尽可能固定碎石。在这里，每向前开掘1米都要耗费巨额资金，而成本最高的往往不是钻探本身，而是后续的支护和加固工程。但即便如此，风险依然无法被彻底消除。2020年3月，母棚金矿发生了一次2级地震，导致3名矿工死亡。而在2007年，一次由岩体移动引发的1级震动，更是让部分巷道的墙壁直接跳动起来。在这样的深度，脚下的大地并不仅仅是静静躺在那里，它是活的，它一直在缓慢移动，而且偶尔会以最可怕的方式提醒你这一点。许多矿工都说，人永远无法真正习惯这种感觉，你只是学会了与它共存，学会了在内心深处始终保留一种警惕，仿佛头顶整座大山随时都可能合拢下来。另一种很少被提及的危险是减压反应。当一个人从极深处快速返回地表时，压力突然下降，可能导致血液中的气体形成微小气泡，这与深海潜水员所面对的减压病属于同一种原理。虽然矿井中的情况不像深海那样严重，因为通风系统会在一定程度上缓解压力变化，但风险依然存在。对于母棚金矿的矿工来说，乘坐升降机返回地面并不仅仅意味着下班回家，那更像是在2个完全不同的世界之间穿梭。那里有不同的压力、不同的温度，甚至是不同的空气环境。而当你真正进入采矿区域后，第3件最让人震撼的事情就是狭窄。
母硼金矿开采的主要含金矿层被称为文特斯多普矿脉，这是一层夹杂着黄金颗粒的石英岩和砾岩层。然而这层矿脉非常薄，很多地方厚度不足1米，有些区域甚至只有30厘米左右。这意味着矿工们必须趴着、跪着，甚至匍匐在狭小空间中工作。想象一下，你整个人趴在一个石头做成的盒子里，空间狭窄的几乎无法翻身，周围温度接近30摄氏度，头顶不断有水滴落下，四周回荡着钻机轰鸣声和炸药残留的气味，唯一的光源来自头上的矿灯。而如果矿灯熄灭，你将瞬间坠入一种地表上几乎不存在的绝对黑暗之中。即使是在最黑的无月之夜，人类的眼睛最终仍能逐渐适应黑暗，看见模糊轮廓。但这里不同，这里没有任何光子，一丝都没有，黑暗浓稠的仿佛拥有实体，甚至让人产生能够伸手触摸到它的错觉。而你就在这样的环境里工作整整8个小时，所开采出来的矿石每吨平均只含有约10克黄金。10克黄金甚至比1枚普通硬币还轻。为了制作1枚普通婚戒，往往需要处理整整1吨从地下4公里深处运上来的矿石。所以当人们戴上1枚金戒指时，很少会意识到那件首饰背后凝聚的是高温、压力与黑暗共同铸造出的劳动成果。每天大约有6000吨矿石从母硼金矿被运往地表。为了完成这些开采工作，矿井每天要消耗约 2.5 吨炸药。矿工们先在含金矿层中钻出一系列炮孔，安装炸药后撤离到安全区域。爆破完成后，岩石被炸碎，随后装入矿车，通过地下轨道运送到提升井，再被调运至地表。到了地面，矿石还要经过破碎、研磨以及复杂的化学处理，最终才能将黄金提取出来。母硼金矿每年的黄金产量大约为8吨。这个数字听起来或许不算惊人，但按照目前的金价计算，其价值超过5亿美元。这值得吗？这是一个并不容易回答的问题。一方面，矿井需要承担巨额成本，包括电力、制冷、安全保障、设备维护以及工人工资。另一方面，黄金始终价值不菲，而矿藏埋得越深，开采成本也越高。因为那些最容易获取的黄金，早在很多年前就已经被开采殆尽。从某种意义上来说，母硼金矿代表着黄金开采的最后边疆。只有当地表和浅层矿藏几乎耗尽之后，人们才会被迫继续向更深处进发。世界上最深的10座矿井中有8座位于南非，而且它们都在开采同一个维特沃特斯兰德金矿带。这既说明了这里蕴藏着惊人的黄金储量，也说明经过1个半世纪的持续开采，地表和浅层矿体早已被挖空。人类如今几乎是在自己的脚下刮取最后的黄金，每年都要向地下再推进数十米。然而母硼金矿最令人震惊的发现并不来自黄金矿层本身，它来自岩石裂缝之中，来自那些渗透过岩层深埋地下近4公里的古老地下水，而且它是活的。2006年，普林斯顿大学微生物学家图利斯·奥文斯顿和他的团队从母硼金矿104层深处的裂缝地下水中采集了约5600升水样。他们原本以为会像普通地下水一样发现种类繁多的微生物群落，也许会有数千种细菌共同生存。但结果让所有人震惊，在这些水样之中只发现了一种生物，只有一种长度只有千分之几毫米呈杆状结构的细菌。科学家将它命名为脱硫流杆菌，勇敢的流旅行者。这个名字来自儒勒·凡尔纳的经典小说《地心游记》。在小说中，教授发现了一段神秘的拉丁文信息：勇敢的旅行者啊，向下前进吧，你终将抵达地球中心。科学家认为这个名字再适合不过了，因为这种生物生活的位置比任何已知动物都更接近地球深处，而真正让它与众不同的地方还不止于此，它完全不依赖太阳，一点都不依赖。地球上绝大多数生命，无论是奶牛、人类还是病毒，最终都与太阳有关。植物利用阳光进行光合作用，动物依靠植物生存，捕食者再以动物为食。即便是深海热液喷口附近的细菌，也间接依赖由地质活动驱动的化学循环。但这种细菌彻底打破了这条链条，它获取能量的来源是周围岩石中的油和土发生放射性衰变时释放出的辐射。这些辐射会分解水分子产生氢气，而细菌则利用这些氢气与硫酸盐发生反应，从中获得能量。它所需要的碳来自溶解在地下水中的二氧化碳，所需要的氮则来自岩石释放出的氨。它甚至能够自行合成构成蛋白质所需的全部20种氨基酸，而我们人类只能自行制造其中10种。
其余必须通过食物获取。它还拥有细小的鞭毛，可以在地下水中游动。如果环境变得极端恶劣，甚至超过它的承受极限，它还能够转变成孢子状态，将 DNA 保护起来，抵御高温、干旱以及强酸环境。等到环境恢复适宜后，孢子又会重新苏醒，变回活跃的细菌。毫无疑问，这是一种真正意义上的生存冠军，而它就生活在4000名矿工的脚下，绝大多数人甚至从未听说过它的存在。当生物学家迪伦·齐维利为这个新物种寻找名字时，他想起了儒勒·凡尔纳的《地心游记》，书中那段神秘的拉丁文写道：勇敢的旅行者呀，向下前进吧，你终将抵达地球中心。他说，当团队重新看到这句话时，所有人都拍了拍额头，就是它了。于是这种细菌被正式命名为勇敢的流旅行者。对于一种生活在比任何已知生物都更接近地心位置的生命来说，这无疑是一个再贴切不过的名字。后续的水样分析显示，这些地下水已经有数百万年没有与地表水发生任何混合，这意味着勇敢的流旅行者已经在完全与世隔绝的环境中生活了数百万年，没有阳光，没有外界接触，在接近60摄氏度的环境里，以辐射作为能量来源，独自生存。这是科学家发现的第一个仅由单一物种构成的完整生态系统。它真实证明了一件事：生命可以不依赖太阳而存在，而这几乎改变了我们对于外星生命的一切认知。火星木卫二、土卫二都拥有地下海洋或地下含水层，从理论上来说，类似的生命完全可能存在于那里。如果一种细菌能够依靠辐射和地下水，在南非地下4公里的矿井中存活下来，那么为什么同样的生命不能存在于火星地下？那里同样拥有铀元素，也存在水的痕迹。微生物学家奥恩斯顿曾直言不讳地表示，我认为这种生物简直就是火星地下环境的理想居民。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一直密切关注母硼金矿的研究成果。当然，他们感兴趣的并不是黄金，因为约翰内斯堡地下4公里深处或许就是地球上最接近火星生命环境的地方。如果未来某一天我们真的在火星木卫二或者土卫二发现生命，那么他们很可能不会是科幻电影里的绿色外星人，他们更可能是一种长度只有千分之几毫米的微小杆菌，在永恒黑暗之中依靠辐射静静生存。而人类第一次窥见这种生命形态的可能模样，并不是来自太空，而是来自南非的一座黄金矿井。有意思的是，母硼金矿还发生过一些在地球其他地方几乎不可能发生的事情。2017年，一名厄瓜多尔马拉松选手在矿井内部完成了一场半程马拉松，21公里，全程都在地下进行，周围是30多摄氏度的高温，完全黑暗的巷道，唯一的照明来自头灯。主办方将其称为人类历史上最深的长跑比赛。想象一下那样的场景，一个人在地下4公里深处奔跑，四周是承受巨大压力的含金岩层，而在这片地下世界里，除了矿工之外，陪伴他的只有那些依靠铀元素辐射生存的微生物。这几乎像是一场发生在异星球上的比赛。2021年，国际科学家团队又有了新的发现，他们在南非、美国加利福尼亚州以及瑞典的深层地下水中发现了几乎完全相同的勇敢的流旅行者种群。这些地点彼此相隔数千公里，甚至位于不同大陆，但令人难以置信的是，它们的 DNA 相似度超过 99%。 这怎么可能？科学家提出一种假说，这些细菌或许都源自同一个远古祖先，那个祖先生活在数百万年前，甚至可能早于大陆漂移彻底完成的时候。后来大陆逐渐分离，这些种群也被隔绝在不同地区，但由于地下环境极其稳定，它们演化的异常缓慢，即使经历了数百万年时间，它们依然几乎没有变化，就像琥珀中的昆虫一样，只不过包裹它们的不是琥珀，而是4公里厚的岩石。除了这些科学发现之外，母硼金矿还有另一面，这一面同样惊人。这里不仅属于4000名合法矿工，同时也是所谓幽灵矿工的世界。这些非法淘金者会潜入废弃或闲置矿道，在没有许可的情况下偷偷开采黄金，有些人甚至连续几个月不返回地面。他们依靠同伙通过通风井输送食物生存，没有防护设备，没有通风系统，也没有医疗保障。对于这些人来说，几克黄金往往意味着贫困与生存之间的区别。矿场安保人员一直在打击这种行为，但面对总长近400公里的地下迷宫，想要彻底控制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据估计，南非非法黄金开采产业每年为犯罪组织带来数亿美元收入。在母硼金矿内部，
人们曾多次发现非法矿工建立的地下营地，里面有床垫、食物储备、简易厨房，甚至还有私自接入矿井线路的发电机。这是21世纪依然存在的淘金热，只不过如今淘金者手里的工具不再是淘金盘，而是铁锤和麻袋。他们面对的也不再是西部荒野，而是地下4公里深的黑暗隧道。母棚金矿是一个极端与极端相遇的地方，最先进的制冷技术与近乎中世纪的采矿方式同时存在，世界顶级的天体生物学研究与赤手空拳的非法淘金活动共存。这里有数百万年未见阳光的细菌，也有人为了几克黄金甘愿赌上自己的生命。这里是地球上最深的人造空间之一，也是世界上最危险的工作场所之一。在你的头顶上方是4公里厚的岩石以及遥远的太阳，而在这些岩石的每一道裂缝、每一滴地下水里都生活着生命。它们不需要阳光，不需要氧气，也不需要人类。在第一位矿工挥动镐头之前，它们就已经存在。而当矿井关闭，被地下水彻底淹没之后，它们依然会继续存在下去。说实话，母棚金矿最让我震撼的并不是深度，不是温度，也不是黄金，而是那种巨大的反差。地表之上是21世纪，智能手机、卫星、人工智能，而在地下4公里深处，一个矿工依然趴在狭窄岩缝里，用最原始的方式一点点凿开岩石。这一幕和几千年前的人类几乎没有区别。科技把我们送上了太空，但在世界最深矿井的最底层，工作依然离不开肌肉、汗水和石头。而就在旁边的岩石裂缝中，一种依靠辐射生存、数百万年未见阳光的细菌正在静静活着。它甚至可能成为未来寻找火星生命的重要模型。地下4公里深处，你会同时看到过去与未来，看到石器时代与太空时代，看到地球上最危险也最不可思议的地方之一。那么最让你震撼的是什么？是矿工的工作环境？是依靠辐射生存的细菌？还是这座地下城市本身的规模？